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奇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是2016年的杜卡迪大魔鬼 S 版，前置鲍鱼卡钳，发动机细节，采用的是皮带传动，弹摇臂设计，发动机右面的细节。此车配置非常高，带有 ABS 防侧滑，还有定速巡航。无钥匙启动，原漆 LED 的大灯。我们现在着车听声浪，电子油门。